短短2年时间，六兄弟几乎横扫了整个萨比森，雄狮通通干掉或者驱逐，母狮全部收编到后宫。脾气暴躁的 T 先生甚至会咬死一些不听话的母狮。在恩大登上权力顶峰的时候，除了内部矛盾，没有任何一个狮群可以与之抗衡。当然，兄弟几个也会因为交配权问题发生点不愉快的事情。这一段就是大漂亮和瑞斯塔争夺母狮，两兄弟大打出手，这种事情可算司空见惯。最主要的是兄弟几个不会下狠手，打个头破血流，第二天照样做兄弟。